told your friend you're not okay, and tell me what's wrong and why you never said you felt that way. Cause you're trying to stay strong and fake a smile. 等一下，美女，钱还没给我呢，钱。我刚不是给你钱了吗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你长这么漂亮，我还没有为你的美而付费呢。夜市这么多美女，你不怕赔钱啊？赔钱？我这样跟你说吧，我摆摊四年了，你是唯一一个能美的让我赔钱的啊！我刚刚在这个夜市逛了挺久的，无意当中看到你跟上一个美女聊的也很开心啊。不是，我跟你讲啊，因为我正在跟她聊。你这个美女今天晚上会来到我台上，所以我很开心呀、啊。你说话这么招人开心呢、那你的颜值也挺招我开心的呀。既然招你开心，这一年也没见你给我便宜啊。不是，我也想让你占我便宜啊，关键你都不给我砍价啊，砍价。我才不想占你便宜呢。阿罗马给我再给你少十块钱。不是，你为什么多给我少十块钱啊？因为我只允许你占我的便宜啊。真的，你的情有什么样的爱，用什么样的爱还什么样的债。我知道你的心里有些想不开，可是我的心里满。别走，美女，把我东西弄坏了。哎，你想讹人呀、我都没碰到你东西怎么坏了呢？不是我桌子上的东西，是我的眼睛被你的美迷得眼花缭乱了。那你还是把眼睛闭起来吧，别待会儿把钱给人家算错了。我刚才闭了，就是满脑子都是你。你知道有一种说法叫女人是水做的呀？是，知道我怎么了？你是用脑子进水？不是，我倒觉得这个水是爱做的啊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被你的爱冲昏了头脑啊。那你知不知道被爱冲昏头脑之后要做什么呀？做什么呀？做男朋友呀。不行不行，我妈不同意。那你就跟阿姨讲，放上大胖孙子。我说美女，你看这么久不买了？我看再久买不买是我的权利，难道你想买强卖吗？不是，因为长得太漂亮，还没看够呢啊！别走，把我东西还我。什么时候拿你东西？你刚才勾了我的魂儿啊！不是，夜市每天这么多美女，你这魂儿还够用吗？夜市美女是很多，但是能美的勾走别人魂儿，我看只有你啊！行了行了，看这几天幽默劲不错啊，也不能让你改夸我。我可没有夸你啊，美女，我只在描述你的样子，你知道吗？这么会说话，你有女朋友吗？女朋友，只要你愿意，我就有了呀！啊，我愿意，愿意。你看你满头大汗，你这样，我给你擦擦。别走啊，美女！你觉得贵的话，你可以砍价的，好不好？我砍价啊，怕你受不了啊。你这话说的，除了你美的我受不了，其他我都受得了。那五块买不买？五块。不是美女，20块钱的东西你给我砍五块，那也不符合牛雷到外迷人的气质呀。真的 是对每个女孩都这么说。没有没有，这话只能跟你说，因为只有你有，别人都没有。那好吧，那就20吧。20、我都跟你说了，你可以适当砍价了，不要不好意思，好不好啊？我怕砍到你心坎里去了。你比我会，真的是砍心坎。我跟你说啊，你不用担心，你尽管砍。就你做什么工作，你都要学会省钱，是不是？但是，我已经不打算工作了，我想去做其他的事情。你去做什么事情？做你爱人。可以可以可以。给你的。不是美女，我俩又不认识，干嘛给我喝的呀？我是你粉丝，我早就想来看你了。那谢谢啊。我女粉丝挺少的，像你这么漂亮的那更少了。真的？真的？你这啥意思？别的女粉不漂亮？不是，你不要给我挖坑啊！关注我的都是大美女，但是你在其中是最漂亮的。那你就抢着呗，我特意给你买的。不要，我怕你给我下毒啊。我能给你下啥毒啊？光天化日的。下了，我没有你的孤独啊。那你尝尝吧，尝尝没有我孤独啥呗。那行吧，我吃，我尝尝吧啊。那我就中了你这个毒了啊。挺好喝的啊，真的啊。好喝啊。真的好喝。那你给我喝一口。不是我都，我嘴都粘上去了。哎，没事儿，你一口我一口，咱俩不两口子。真的。这抢的喝，好喝吧。
我是美女，你看这么久你不买了？我看的再久买不买是我的权利，你想强买强卖吗？不是，关键你太漂亮，我还没看够呢。你别走，你把我东西还我。嗯，我什么时候拿你的东西了？哎，你刚才勾了我的魂儿啊。不是啊，夜市上每天美女那么多，你的魂够用吗？夜市上美女是很多，但是能美的勾走别人魂的只有你啊。行了行了，那你这几瓶油墨镜我全要了，省得你白夸我。我可没有夸你啊，我只是在描述你的样子，你知道吗？你有女朋友吗？不，你要是愿意我就有了呀。啊，那如果我愿意呢？你愿意啊？你看你满头大汗的，我给你擦一下汗呀，真的是。